亲爱的小伙伴们，今天我们来展示一下这个质保焊机，不需要气体保护的啊。那么为了调节电流呢，我们先焊一个平焊，试一下效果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质保焊呢，它是属于这个气渣粘合保护，那上面呢会有一层渣，但是这层渣呢，它是粉末状态，非常容易清除的。你看一下这个效果，亲手一试是非常好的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焊一个这个角焊缝。这个净肤也叫无效，同时和渣呢分得比较清晰。好，我们先小小的焊一段。焊完以后呢，上面会有一层渣，那么把这个渣清除，看一下。这个渣是粉末状态的，比较好清理。看一下，看一下这个效果，保护非常好。